嘿，你知道吗？检查危险性机械听起来很可怕，但其实只要掌握关键，就没那么难。先来看看什么是危险性机械吧。你一定在工厂或马路上看过它们，像是固定式起重机、移动式起重机、营建用升降机，还有吊笼。这些机械超重要，但安全第一。检查员的任务就是确认规格、资料还有安全装置是否符合标准，并且执行荷重试验。要是发现有任何不合规的地方，检查员可是有权立即喊停的哦。专业的检查员不仅守护机械，更守护每一位在现场工作的人。安全第一，专业至上。